明珠把衣服捐给我们，分明就是在羞辱我们。这群富二代只会用钱和那些不要的东西来践踏我们。石安，我们不能屈服，看我的！我不是死了吗？我居然重生了！上一世，我和闺蜜一起成了贵族学校的贫困生。刚进学校，她就捡烂了学校发放的定制西服，拒收学校的5万元奖励金，还要求我和全校富二代对立，拒绝他们的资助。可是，一毕业，我们的清高人尽皆知，四处找不到工作。闺蜜拉着我去做陪酒女，说那样来钱快。妹妹，你看你长得这么漂亮，我怎么舍得放开你呢？后来，我得了脏病，死在床上，却将我的钱全部抢走，连替我湿都不肯。这双鳄皮鞋，我特地在巴黎定制，花了我30万，你居然弄脏它！30万了不起吗？别你们有钱就可以欺负人，我知道你看不起我，为了一双鞋，你就要刁难我们穷人吗？我不刁难你，这样吧，你擦干净我的鞋，我给你1万，休想拿钱羞辱我。行，你清高，你了不起，那我不找你了。贫困生，帮我擦干净鞋子，给你1万，干不干？她不干，她是我闺蜜，她一定会站在我这边。你们休想用钱来羞辱我们，给你机会你不中用，有钱不要是傻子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我干的就是擦鞋的活儿。以前饿晕了都不肯接受我们的面包，如今开操了。算你识趣，我劝你还是离这个没脑子的闺蜜远一点吧，给她钱像是欠了她似的。大小姐，我不仅识趣，我还识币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就是您最忠诚的女仆。您让我远离谁，我就远离谁。哎，你有相亲相啊你？温石安，你怎么变得没骨气了？一点点钱就可以把你收买？我们是闺蜜，你不是说会永远无条件站在我身边吗？怎么和这些只会坐吃山空的窝囊废低头了？我们又是窝囊废了。我低头挣钱，抬头花钱，你不被收买，你有骨气。你别接受学校免学费特招的名额啊！毕竟学校是大小姐家开的。还有，我家大小姐才不是窝囊废，她是我的阿贝贝。你一口一个大小姐，温石安，你怎么奴性那么重？眼里只有钱。我没钱，当然眼里只有钱。就像你根本不清高，每天装清高。闪开！假闺蜜可以抛弃，唯有搞钱要尽力。愿大小姐知我意。大小姐，我这就给您擦干净，你千万别把刚刚的事情放在心里。您是人间富贵花，咱们不听撒逼叽叽巴喳。她是你闺蜜，你怎么打她？我的闺蜜不能做这种趋炎附势的小人。为了避免她误入歧途，我只能帮她一把。而你，大小姐，你没事吧？这次我都没给她钱，她居然这么关心我。念在你够真诚的份上，我不跟她一般计较。居然无视我，这群人简直太目中无人了。他们凭什么那么傲？就因为有钱吗？你什么意思？还不跟我计较？你们来啊！我不怕你们，因为邪不胜正。有意思啊，小女仆，她刚才踢你，又泼我墨水，现在反击回去，给你1万，又是命令别人的语气。我最讨厌你们这些有钱人一副高高在上的嘴脸。可她是我前闺蜜，给加钱。温石安，你还要不要脸？吵死了！我看你不是清高，纯仇富来着，因为你恨自己没钱，而他们有钱。我就说他怎么对我们有这么深的偏见，平时我早餐吃个鲍鱼、海鲜粥都骂我奢侈浪费，原来是这样。温同学说得好，大小姐我爽了，现在就给您擦鞋。
里面有10万，都是你的。有了10万，就能修缮屋顶的破口，能在奶奶房间安空调加湿器，这样奶奶就不会总生病了。温时安，你居然背叛了我，接受他的钱，难道只要花一点点钱就可以让你放弃尊严了吗？你还有没有羞耻心？人间疾苦，有钱无阻，人间一趟发财在上。尊严，我都快活不下去了，吃不饱饭了，还谈什么尊严？把钱还我！你简直执迷不悟，拿钱羞辱我闺蜜，我不会让你们这群富二代得逞的！我不会让你们这群富二代得逞的！大小姐、大少爷们别生气，他对你们有极深的偏见，就算你们左脚迈进教室，在他眼里都是恶人。小奴去就回，如果你们需要帮助，我给你们打工，只要给我工资，不用怕我累着，我很穷，很需要钱的。这个世界谁都需要钱，我们以后都要继承家业，会把时间精力花在学习上。以后买水、送饭、打杂什么的，都可以找你。当然可以，你们自小由名师教导，个个成绩优异。学习我就不帮倒忙啦，但我有的是力气干活。各位金主老板们，我先去追那韦清高啦。温时安怎么变得有趣，还是食物了？还这么可爱，喜欢死了！我宣布，他以后就是我们班的团宠小员工。勉强同意，是万分同意，非常同意，太有趣了！老板，卡里有10万块钱，给我全部换成冥币。你不是爱钱吗？你那些脏钱都被我销赃了，我给你换成了干净钱，你爱用就用去吧。奶奶，你怎么了？奶奶，我被贵族学校特招录取了，以后我会努力挣大钱，让奶奶穿最暖的衣服，吃最有营养的饭菜，过上好日子。白青青，你是知道我家里情况的，我是个孤儿，只有奶奶养我长大。如果不是这些富二代免费资助我，现在我已经放弃学业，去打工赚救命钱了。10万块钱能让我和奶奶改生活过好日子了。温时安，你到底懂不懂啊？他们在羞辱你，我是在救你。你自己有手有脚，为什么要舔着那群有钱人过日子呢？你要是再收那些有钱人的钱，我还会继续帮你销毁的。我绝对不能让我的姐妹自甘堕落。还有这衣服，是他们之前施舍给我们的。你快点把他们的衣服脱下来，接受嗟来之食。脱！你住手！我只有这一件能穿的衣服了。放你！乱花渐欲迷人眼，你是又装清高又碍眼。喂，我要报案，有人诈骗，金额有10万。把朋友的钱拿去换冥币，你是生怕朋友过上好日子是吧？真有病，害我白激动，大白天来个傻子。答应我，坚持你的清高，以后他们的钱都留给我挣，别来干涉我，好吗？上课喽！你以为他们给你钱是真好心吗？不过是享受你的讨好。他们那群只会混吃等死的纨绔子弟，从来都看不起我们。看不起我们不挺正常的？我又不是什么大人物，我提供劳动力，他们得到情绪价值，我们双方都没意见，就你有意见。不过你再有意见，我也不改，那就膈应你。好臭！你们跟我过来。裴社是这群富二代的领头，学校的校霸，你别以为讨好他们就能不被欺负，要去你去，我才不去。把衣服脱了。
我有原则的，只卖力不卖身。虽然你有点帅，我让你把衣服脱了洗干净，给你5万，臭死了。5万？对不起，财神小爷，臭到你是我该死，我立马把自己里里外外都洗干净。小财迷，没办法，当不上万人迷，当小财迷。总之，要做谜一样的女人。你脱衣服不知道提前说一声吗？好的，财神小爷。对了，财神小爷，洗一件衣服就拿5万，我心里过意不去。要不你把你的脏衣服都拿过来，我帮你洗。全部洗，不嫌累。一日未脱贫，赚钱不能停，靠自己是靠不住了，只能靠财神小爷发任务了。一个贫穷单身女孩和有钱单身男人在浴室里面单独待了那么久，傻子也知道是做了什么吧？温世安，这种钱你还要？狗急了只会跳墙，你急了居然抢钱，你比狗还不如！你骂我也没用，跟你说了多少次，不许收他们的钱。我们是穷，但不能没有底线。把他的卡还给他，趁我还能商量的情况下，我给你2万，把卡还给他。我才不像温世安一样呢，一点点小钱就想使唤我，我可不会讨好你们这群酒囊饭袋。干什么？被我发现你们龌龊的交易，恼羞成怒了。温世安，你敢接受他们的钱，就把这个视频发出去。白青青，不要仗着自己脑袋有问题就为所欲为。你透露视频是违法的，知道吗？你的行为非常肮脏。谁让你不自爱、不知廉耻的要那群富二代的钱？我让你不要，你还要！我让你要，你1分都别想得到。哼！卡断了，但系统的钱还在吧？他是不是傻？小财迷，你之前跟他一样傻。我之前被鬼上身了，如今我的人生格言是努力赚钱买回快乐，红红火火过上好日子。既然缺钱，那你之后每天去酒店给我带饭，1次1万块钱，干不干？相当于送外卖，傻子才不干。你却用这么廉价的洗衣粉和洗漱台洗我们的衣服。大小姐，我条件有限嘛，不过我都用手洗的，很干净。爸，让学校再建一个私人浴室间，我有用。以后私人浴室间就是你可以在你的私人浴室洗衣服，以后洗澡你也不用挤了。卡里有4万，买好的洗衣液，剩下的钱你自己花。香奶奶的护手霜给你。帮你们洗衣服不仅拿钱，还有这么多福利，以后有活请死命找小安，好日子在等着我啦！叫你小财迷还真没辱下你。温世安，你奶奶出事了，医院那边打电话叫你过去。什么？奶奶，你不能有事，我还没有挣到钱让您过上好日子呢。奶奶，你自己看，这段时间温山在学校里面到处勾搭男人，还收人家的钱。他为了钱天天讨好那群富二代，人家拿他取乐。他还以为人家对他是真心实意的呢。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奶奶年纪大，最受不得刺激。既然知道奶奶受不得刺激，就不要为了钱做那些事。奶奶，你相信我，我绝对没有做过他说的这种事。奶奶，您知道他这些天是怎么给这些富二代当狗吗？几百块钱就能让他放弃尊严，主动脱衣服，你快劝劝他吧，让他迷途知返啊！什么？脱衣服？
病人旧疾复发，情况危急，接下来的治疗需要100万，先交手术费才能继续手术。100万？对，时间紧急，耽误了恐怕有生命危险，还请家属尽快筹钱。站住！你该不会想找那群富二代拿钱吧？啊？不找他们借，难道找你？你有钱帮我奶奶付手术费？我没有钱，没钱就闭嘴，拿着你的假清高滚！温神，你现在怼我没用，谁让你要做那些龌龊事？这就是报应。我的报应就是认识你这个假闺蜜，一天到晚没事干，耽误我过上好日子，现在还害得我奶奶病倒。我是假闺蜜，看来你真以为那群富二代把你当真朋友了？你去啊！既然出了事，你看他们会不会帮你？哼！各位同学，耽误大家几分钟的时间，我奶奶病倒了，急需100万手术费，我在此想向大家借100万，我不白拿，这4年只要不犯法，我给你们做牛做马，你们尽管吩咐我做事，我将来一定会还你们。如果大家不愿意，小财迷，帮我扔垃圾。借钱就借钱，搞那么严肃干嘛？你又不是白拿，手机拿出来，我扫你30万，不准谢我。我还以为什么事，我们从小接受的是精英教育，不是恶人学成班，一方有难八方支援，这是我父亲从小教导我的。你是我们班勤劳的小员工，按你财迷这个劲儿，借给你，以后我可不担心你还不起。你不是说当我的小女仆，我给50万？先救你奶奶，这钱不用还。白青青天天骂我们是酒囊败带，混吃等死的窝囊废，你还真以为我们这些纨绔子弟没良心啦？温时安为了钱不择手段出卖一切，他身上有 HIV， 大家不要帮他。温时安，你别以为你奶奶生病了就有理由拿这些社会渣子的钱。他3番2次骂我们，对我们有极深的偏见。他编造温时安的话，你们能信？反正我不信。小员工，我借你20万。出了钱，我知道后面要干什么。你们这群酒囊饭袋，就等着被他感染吧。反正也是你们这些有钱人的报应。白青青，人类进化的时候，你躲起来了吧？你当大家跟你一样傻，还感染？心脏的人看什么都脏。小财迷，钱筹够了就去救你奶奶，送饭洗衣服的任务可不等人，不想过好日子了。你是我的人，你奶奶也是我的人，多余的钱就拿给奶奶买营养品补身体。医生，我筹到100万了，请尽快给我奶奶安排手术。付款失败。你的卡没有钱。可我明明筹到了120万。您查查您的银行卡有没有出问题吧，病人不能再耽搁了。白青青，白青青，你把我的钱转走了？那又不是你的钱，我当然要转走。你怎么拿的？你绑定的卡就在抽屉里，卡号密码是你奶奶的生日和我的生日，我就拿喽。没想到你居然一下子筹到了120万，不知道每天晚上得多累啊，身体吃得消吗？我没时间跟你扯，钱在哪里？把钱还我！我说过，我会帮你把钱给销毁的，我绝不能让你做那些垃圾的跟屁虫。钱呢？我已经捐给慈善机构了，以匿名的方式，不用感谢我。白青青，
那是我奶奶的救命钱。那是你靠出卖身体换来的钱，奶奶不会要的。我是替奶奶做选择，你既然堕落了，你也不能拉着奶奶一起堕落。你很好，我借的钱和银行卡转账都有记录，加上慈善机构的证明，你私自转移我的钱，足够你进去。哼，与其担心我，还不如先担心你自己吧。现在官网全是你的黑料，不用谢我，是我之前去你家拍的照片。对了，我还把你的事迹传得全校皆知。为了钱，尊严都不要了。我看那黑料就是真的，开除他是学校做的最对的决定。富二代根本不把普通人当朋友，他就算被开除，根本不会管他，真蠢。那群富二代玩得最花了。现在我只关心我奶奶的手术费，大小姐他们不缺那100万，我再找他们借，反正我有的是力气干活。等我解决完奶奶的手术费，我再来收拾你。他们都去哪儿了？都到这份上了，还想着去巴结那群富二代？我劝你还是看看学校官网发的消息吧。最新通知，温世安同学因为作风不正被学校开除。我看你这个辍学妹还拿什么勾引那些富二代？这不是温世安吗？都被开除了，还不滚出我们的学校？咦，那群富二代去哪里了？不知道干嘛去了，但肯定都不会帮，懒得搭理他呗，玩物嘛，没那么重要。校长来了。温世安同学，请今天之内办理退学手续，搬离宿舍。校长，我想等我们班同学来了，和他们好好道别再走。你该不会觉得他们来了，你就不会被退学，甚至还能舔到手术费？是，他们是有能力，他们又凭什么帮你呢？你不过是他们的玩物。我本想解决奶奶手术费的事再收拾你，现在看来得提前了。作为校长，我不允许你伤害我校任何一位同学。温世安，你已经不是这里的学生，还赖在这干什么？你又发什么癫？你不是为了钱什么都愿意干吗？我给你钱，让你离开我的学校啊！光有钱人都只能拿1块钱吗？那我可不干，因为没有离开的义务。你该不会以为你和那些富二代混了几天，他们就会多在乎你了吧？你还真是自作多情，你觉得他们会对一只狗有感情，特意过来帮你？各位同学，校长亲自出马他都不肯走，按他以往谁给钱他就给人当狗的作风，想来他是需要钱才能走了。所以大家愿意出钱让他走吗？我可不想和一个为了钱出卖人格的人在同一所学校，他也就值个1块。我给2块，不能再多了。给什么钱？1分都别给！我们可不是那群只会拿钱羞辱人的富二代。他不滚，直接打到他滚！这种我早看不下去。你啊，费尽心思讨好那群富二代，还想飞上枝头变凤凰，可你没想到自己1分都不值吧？更没想到那群富二代根本不会来管你吧？明白了吗？因为他们打心眼里没把你当人啊！蠢货，别异想天开的等他们会来帮你了，滚吧！你们偷偷把我们的小财蜜赶走，有问过我们全班同学的意见没？所以是你趁我们不在欺负我们班的小财迷。除了他，还有谁欺负我的人？你们怕什么？我们才是正义的一方。又来这套，你没玩了是吧？你为了钱做不正当的交易，我当然不会放任不管。我这是在帮学校去除你这个校园毒瘤，以免其他同学受害。完了，到底还要跟着他无理取闹到什么时候？无理取闹。你们
们别被温实明这副努力又勤劳的模样给骗了。他为了钱玩弄人心，我今天带动大家说这些不为别的，就是不想你们都被他蒙在鼓里。她是我闺蜜，我最了解她，我始终站在正义的一方，怎么就是无理取闹了？拿着凭空捏造的脏水往别人身上泼，这就是你所谓的正义？我有证据。哦，在寝室脱个衣服再恶意剪辑都能被当做不正当交易，那大家都不清白了。毕竟大家在寝室都会脱衣服。不是，他在寝室脱衣不正当，那我裸睡算什么？算嫖自己。你们听我说，他真的为了钱做不正当的交易。钱，对，我是爱钱，你不爱？我不像你，不择手段出卖自己。谁造谣谁举证。你口口声声说我在学校为钱出卖自己，那么谁和我有过交易的？你让对方站出来啊！怎么不说话了？你只认出来，然后把时间、地点、人物统统说出来。靠！搞半天我们被他当枪使了，你拿不出，因为你在诬陷白青青靠着编排别人的私生活刷存在感。你所谓的正义，不过是见不得别人好，内心阴暗罢了。没有弄清真相就随意开除别人，跟着白青青瞎胡闹。看来这个校长，我得让我爸考虑换人了。顾明珠同学，这件事是我决策失误，你不要告诉顾董好吗？那你知道怎么做了？温世安同学恢复学籍。你居然向恶势力低头了，这个学校完了，完了！慢着，温实安，你现在想挽留我没用了。虽然我们曾经是闺蜜，但你居然为了当这群富二代的狗，不听我的劝告，我永远不会。他诬陷我，造谣我，不承担责任吗？白晶晶同学恶意诬陷造谣他人，给学校带来严重的影响，带坏学校同学，我决定给予白晶晶处分，免去贫困生特优福利，包括学费。作为一名贫困生，一旦被处分，就评不了优秀学生代表。本来保送名额只有1个，但我们学校有2名贫困生，白晶晶被处分了，那名额就是温实安的了。感谢同行衬托，这一波完全躺赢。恭喜你了，小财迷。虽然不懂有多重要，但是看小员工的这反应，应该是什么了不起的大事。恭喜你，小员工！恭喜小员工！我被做局了，原来在这儿等着我，我被资本打压了，属于我的保送名额送给温实安。就连我的贫困生福利也没有了，你们以为这个世界都是资本说了算吗？不，我绝不会向你们这富二代低头的。大家好，我叫白青青，是一名拿助学金的贫困生。我的保送名额被拜金女温实安抢走了，她勾着班里富二代，用资本打压我一个穷人。我没背景没靠山，就活该被他们踩在脚下吗？世间的公道何在？原来穷人的努力在资本面前就是个笑话。你们这群为非作歹的富二代，我已经把你们打压我的话说到网上了。就算资本与我为敌，我也要告诉这个世界真相，我绝不当温实安的垫脚石。温实安，我要让全国网友知道你这个拜金女虚伪的面孔，谁都看得明白，不是我品行不端，是资本随意践踏穷人，并让所有打压我的人付出代价。一般这种对抗资本的视频会有大流量，我怎么刷不到？我也搜不到，完全没任何水花。怎么回事？为什么我的视频被下架了？你不是说我们用势力打压你吗？那么就如你所愿，这才是我动用了资本的力量。这才是我动用了资本的力量。你们简直欺人太甚！我告诉你们，这个世界不是你们资本说了算，我这辈子都要和你们死扛到底。我们穷人不是好欺负的。这位同学，我看到你挠头了，是不是感觉自己要开智了？什么资本打压？不是他自己诬陷你，然后才被学校处分的吗？对啊，学校校规教纪，谁诬陷造谣就会被给予处分啊。他为什么说被你们班富二代资本力量打压？你纯嫉妒他们有钱，所以才会往他们身上泼脏水。谁嫉妒他们？谁稀罕他们的钱？哦，那他们到底怎么你了？他们给我们贫困生上学名额、免学费、食宿费，你还这么恨他们？你是不是讨厌对你好的，喜欢害你的？不是，你受虐倾向。我成绩稳居第一，和人相处是有原则条件的。你看看他们穿的什么，学生没有学生样，也配我看得起他们？
一看就是刚去吃喝玩乐回来，酒囊饭袋，整天混吃等死。我们是去参加宴会，难不成穿校服去？上课时间逃课，你们还说你们不是酒囊饭袋？家族安排的宴会，今天是所有豪门望族的交流会，你没看新闻？又在显摆你们有钱了是吧？我们穷人不像你们这些寄生虫，就知道靠父母，我们不靠家里人，自食其力。我们穷人不靠家人，是因为家人没有托举的能力，他们父母努力半辈子，不就是为了给孩子更好的生活？他们生来就有，为什么要没苦硬吃？我就是瞧不起他们。我成绩第一，品行优良，从不迟到早退，学习刻苦，他们永远也比不上我。原来你的优越感，你的偏见，你的高傲，就来自你觉得自己比他们成绩好。那不然呢？作为学生不应该拿成绩当骄傲的资本吗？我就是瞧不起他们。那下个月月考就跟你最看不起的他们比，要是考不上全班第一，比不上他们，就退学滚出这个学校。怎么就突然比成绩了？比就比，要是我考上全班第一，就让他们把我保送名额还给我，然后发道歉视频到网上给我下跪认错。来了一个学期，每次月考都是我和温诗涵换着拿第一，这群酒囊饭袋只会花天酒地，成绩根本比不上我。我的手机，听小财迷的，比不死的。各位同学，校长，月考的笔试就由你们来做个见证了。我们会公平公正，全方位把监控安置各个角落，前后门安排2名特级安保，每位监考老师发放最新探测仪，绝不偏袒任何一方。刚才气头上没有先问财主们的意见，现在……奶奶，我们来之前已经知道你的钱被白青青转移的事了，卡里有100万，你先拿去救你奶奶。你们白青青捐款的那家慈善机构是我父母创立的，宴会上他们提了一嘴，我一看名单就知道有鬼，就查了查。之前的100万当我们捐给需要帮助的人，这100万算我借给你要还的，我不做亏本的买卖。10天了，安安没有什么话想对奶奶说吗？奶奶，白青青是骗你的，我没有为了钱出卖身体。奶奶，奶奶知道我们安安不是那样的人，可是安安，他们和我们是不同世界的人，只是因为他们刚好需要你听话做事。其实换个人都可以，永远不会把你当成真正的朋友。小老太，这个世界很多关系不就是这样的吗？需要和被需要，就算他们不把我当朋友，也给了我挣钱的机会，这就足够了。他们帮助了我们，我们的安安一定会回报他们，因为安安是个重感情的人。当初你低血糖晕倒，小白给了你1颗糖，你就记在心上，一直对他好。你呀，1颗糖就会被拐走。如果发现那些富二代只是把你当便利的工具人，你也不要伤心。哎呀，小老太，你就放心吧，我只想挣大钱，让你过上好日子。至于其他感情问题，不在我的考虑范围内。财神爷们是被我拉来和白青青比试的，我得做好笔记，划重点给他们背。我承认你的成绩和我不相上下，但你觉得那群酒囊饭袋背得明白吗？哼，烂泥扶不上墙。有心情管我，不如看看自己的余额。贫困生的福利没了，你的饭卡剩不了多少钱吧？那也比你为了钱不择手段强。你不用演戏，我就算饿死，也不会要他们1分钱。大小姐，我做了好几天的笔记，都是各科重点，你们好好背，月考一定会考好的。字迹挺工整，纸面干净，笔记本很漂亮，画的和知识点有关系。你已经做得很好。谢
谢谢你哦，小员工。所以你们不会用的，对吧？你别不开心。明天就考试了，你们确定真不用我的笔记？放心好了。考试开始，请同学们做好准备。各位同学有个重要的事情要公公，一班白青青和全班同学有场比试。如果本次月考白青青考上全班第一，名额就是白青青的；反之，我校将给予白青青同学退学处理。贫困生对抗富二代，平民对资本，我们挺他。白青青好厉害，听说她每次都考全班第一，那这次肯定也是第一。校长，我有话要说。保送名额是我靠实力拿回来的，他们和我比成绩，就是自取其辱，对我的不尊重。到时候必须给我录视频发到网上，下跪道歉。下跪，他也配？支付宝到账1，支付宝到账2000元。动不动下跪，他当这是爽剧啊？温世安，这次比试我要告诉你一个道理：有钱买不来知识，钱不是万能的。钱当然不是万能的，因为它叫钱，不叫万能。对了，你今天没吃饭吧？校长，现在公布成绩吧，让一群酒囊饭废跪在我面前道歉。在我这个天赋异禀的人面前，他们只会败。校长，直接公布白青青排名。白青青同学成绩排名是倒数第一。不可能，怎么会？真离谱，考不上第一就算了，居然还是全班倒数第一。喂，不信可以查监控哦。查监控有用吗？一定是你们暗箱操作，你们势力那么大，想改名次还不简单？就知道你愿赌不服输，我早就请校长把你和全班同学的卷子提前拿出来。这是各科考试的卷子，自己看吧，可别说卷子也是假的，你自己的字迹自己认得吧。怎么连裴素这种只会的校霸也考得比我好？裴同学不仅考得好，就连最后一题数学大题做了3种解法。我知道了，他们是提前知道考试题目的，他们整天吃喝玩乐，不学无术，怎么可能考得比我好？唉，打破一个人的偏见很难。大小姐，您来说吧。老师，可以进来了。查理斯，10年前获得数学界最高荣誉奖菲尔兹奖的学生。等等，他旁边好像是物理界狄拉克奖获得者费莲纳赫。老师，顾大小姐和裴少叫他们老师，难道？没错，他们几人正是我的学生。现在服吗？白青青，钱不是万能的，但钱能让天赋者做他们的导师。因为这个世界，无论是废物还是天赋者，无论是穷人还是富人，都需要吃饭、穿衣、消费。他们的名师同样需要。我们从小就有名师教导，所有你想得到、想不到的，我们都学了个遍。所以你凭什么认为世界名师的学生会考不过一个仅靠书本学习的你？那为什么他们每次月考都考不过我？很多人读书考试，毕业后找到好工作，或是创业成功，实现阶级跨越。而我们生来就拥有继承家业的资格，没必要和你争，这就是阶级区分。阶级跨越。穷人和富人真正的差距，从来不是钱。穷人拼时间，富人拼眼界，圈层思维就已经赢在了起跑线。真正的阶级鸿沟不是金钱多少，而是思维的固化、认知的壁垒。不可能，我怎么可能比不过你们？只要打破固有思想，不肯认命，平凡人也能慢慢跳出底层圈层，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。活成自己想要的样子。打车打半天了，怎么还要排队？
小老太还等着我送饭呢。劳斯莱斯闪灵，在贵族私人高校就是不一样，每天都能看到不同的豪车，虽然不能拥有，但看到就是赚到啊。大小姐，这车居然是你的，喜欢吗？谁不喜欢啊？女人看了流鼻血，男人看了来姨妈的程度。喜欢就送你了。大小姐，这车几百万，你疯了？几百万，这不相当于免费？我真没招了，几百万叫免费？抽空去考驾照，现在我让司机送你去医院，快拿钥匙。大小姐，你知道车撞你是车祸，你撞我是什么吗？什么？是诱惑。Go go go， 出发吧！雪花飘飘，北风萧萧。靠舔着那群酒囊饭袋得来的脏钱，吃得舒心吗你？我舒心安心，超级开心。对了，你退学办好了吗？3天后就是保送名额宣布的伟大时刻呢。真感谢你，不然我还要花时间竞争。你不就是靠那群？对，我就是靠讨好他们拿了钱。你清高有骨气，就在底下跟阎王爷继续骂有钱人吧，毕竟你快饿死了。温实安，我可以靠自己双手双脚挣钱，像你出卖自己。给那群富二代当狗，总有一天，我会提劳斯莱斯闪灵。大小姐刚刚给我嘟。穷人不穷志，我靠自己双手挣钱。外卖？我堂堂高材生怎么能送外卖？销售那不是忽悠人的吗？1个月几千块的工作，简直是在糟蹋自己。财神爷，您的饭请慢用。支付宝到账1000元。退学了还来，不会来同归于尽的吧？从今天开始，我可以试着对你们放下偏见，接受你们的资助，也可以不退学。你们要的不就是让我接受你们吗？我在此宣布，我可以和你们这些资本家当朋友。你们富人嘴里总说不为难穷人，现在我主动和你们做朋友，你们就这么欢迎我？哟，不骂酒囊饭袋了。我想明白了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方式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也可以是你们的财迷小员工，不过我的价钱要比温实安多1倍。白青青，你白面馒头吃多了吧？都吃出幻觉。可以，从现在开始，你白青青就是我们的财迷小员工。他们和我们是不同世界的人。穷人和富人能有这么深的交卷，只是因为他们刚好需要你听话做事。其实换个人都可以，永远不会把你当成真正的朋友。听说了吗？白青青向他们班富二代屈服了，这几天被富二代使唤，那叫一个听话。听话好啊，他一讨好，富二代都让他继续住在学校寝室了。虽然还没恢复学籍，不过我看不远了。至于保送名额，还是得落在白青青手里。我就说富二代哪会把温实安当朋友，只要有人愿意当狗，他们会立马换人。保送名额给谁，还不是他们说了算。大小姐，听说你给温同学提了一辆车，我也想要一个代步工具。可以，准了。那我想要你送给温实安的那辆劳斯莱斯闪灵。行啊，我跟温实安说一声，看他愿不愿意换。温实安，你做到的，我也能做到。不过我和你不一样，我平等的和他们做交易，而你只是他们的。哦，狗也分高低贵贱。你保送名额只有1个，学校是顾明柱他们这群富二代说了算，只要让他们顺眼，还不都是我的？哦，原来是冲着保送名额，还以为你真为了混口饭吃。毕竟3天前你饿到偷喝了我的可乐呢。
都上课了，还围在这里做什么？校长，您是不是来宣布保送名额名单的？校长，保送名额是不是有变动？肯定啊，这几天他们对白青青可好了，刚才还答应送她一辆车呢。这变动一定和白青青有关系。温时安，你说大小姐他们会给谁呢？好难猜啊。耽误大家几分钟。通过校方开会决定，今年保送名额的名单，我们决定就给1班的温时安。保送名额为什么给他？保送名额3天前就确定给我了，你被处分了，不记得了？白青青，上课时间乱走什么？为什么？你们为什么不帮我争取保送名额？你们不是资本吗？我是你们的小员工，我感觉我被骚扰。这3天我给你们做了多少事，你们为什么不帮我争取保送名额？我们出钱，你办事，你情我愿，说白了这只是工作范畴，我们凭什么帮你？我和温时安一样是你们的小员工，你们凭什么区别对待？你奴性太重，拍马屁不到位，人品差又爱道德绑架，我们提了多过分要求你都答应，而小财迷就不会，至少他不会为了钱想出卖自己的身体。送个饭送到我卧室，很没品，知道吗？财神爷的房间我可一步都没进去过，你送上门，服务意识也太强了。所以你们这3天把我当傻子玩，根本不是真心对我。以前你诬陷我们把别人当玩物，你这样的才叫玩物，懂吗？我们只认定时安，他拿了钱真办事，聪明又真诚，踏实又能干，稳妥。在我们眼里，他早就是我们的朋友。原来在他们心里是有把我当做朋友的。那么白青青，你已经被退学了，赶紧滚！尽快搬离我校寝室，退学手续我已经替你办理好，不用自己走一趟。温时安同学，加快填好信息，这段时间选好学校，到时候校方会和保送校方联系。提前恭喜你，不用参加考试，可以直接步入心仪大学了。奶奶，我马上到啦，饿吧？温时安，你是特意来看我笑话的吧？有什么好看的？你不天天闹笑话吗？温时安，我被他们丢弃，总有一天你也会和我一样被他们丢弃的。丢弃就丢弃喽，人贵有自知之明，在别人面前别把自己看得太高，在自己心里不要把自己看得太低。哦，人贵有自知之明。小员工，你还好意思说他倒数第一？你猜倒数第20是谁？就这样，我被班里富二代恶补学习，从各科学科到从没有接触过的经济学，还有商人的企业计划书，整整学了2个月。小员工，我们有背景家世，你可没有。毕业了你拿什么拼？拿什么还我们的钱？才学了2个月，各科成绩几乎满分，逼一下就猛地提升。我们从小到大的系统化训练，居然都没有他2个月的提升速度快。学习能力那么强，必须要拉拢，不能让他们抢先一步抢走他。温时安，之前借你的钱不用还了，只要你签个合同，保证毕业后来我的公司入职。不行，小员工是我的。小财迷，毕业后来我这儿，工资随便你开。这珠宝是我在米兰拍的亚克兰，价值300万，来顾家，以后珠宝天天有。裴叔，拿1箱金条过来，我有用。喂，你们不讲武德啊！又送金条又送珠宝，这还叫我们怎么抢？小员工，跟我去个地方。大小姐，您说要把这房子送给我？这是我小时候用零花钱买的，很多年没住了，放着也是放着，送你了。不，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。这已经是我送的最便宜的礼物了，怕他不喜欢呢。你说这皇宫一样的房子便宜？我要跟你们这些有钱人拼了！菲菲明天就转到你的学校，作为姐姐，你要好好照顾她。顾菲菲，前世好像听过她的名字。对了，她是顾家养女，我记得大小姐被她害得可惨了。大家好，我叫顾菲菲，是顾明珠的妹妹，希望以后大家能喜欢菲菲。前世我在酒吧听过不少大小姐和顾菲菲的事，
这个顾菲菲好像是大小姐10岁亲自捡来的。前世的这个时间段，大小姐锒铛入狱，还跟顾菲菲有关。是什么原因让大小姐甘愿为顾菲菲坐牢呢？姐姐，我能和你坐吗？我有同桌，我可以和你换个位置吗？我想和姐姐一起坐。你那么心地善良，应该不会拒绝我吧？继续上课。姐姐，我今天特意给你做了早饭，你可以尝尝吗？没有口。姐姐，就吃一口嘛。我说了没有口。爸爸说让我在学校好好照顾你，姐姐你就吃一口嘛。你放了什么？怎么了？对不起，姐姐，是不是饭菜不合你的胃口？都是我的错，你别生气。明珠，只是饭菜不合胃口而已，你何必对你妹妹那么刻薄？是花椒油，大小姐对花椒油过敏啊。我不知道，我真不知道姐姐对花椒油过敏。姐姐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你打我消消气吧，只要你能消气，我怎么都可以。连你也要护着她。打人的事怎么能让大小姐亲自动手呢？打人的事儿怎么能让大小姐亲自动手呢？你是什么东西，居然敢打我！哟，这会儿不装绿茶小白花了。很想让顾明珠对我动手，爸爸就会多厌恶她一分。现在爸爸快到了，怎么办？顾董，您放心，我们给二小姐安排的班级都是成绩最好的班。这怎么回事？我让你好好照顾妹妹，你就是这么照顾她的？爸爸，你不要怪姐姐，都是我不好，做的饭菜不合姐姐的胃口。你妹妹一心想讨好你，一大早就起来给你做饭，你怎么就那么歹毒？不合胃口就对她大打出手，跟我回家。那个，我打断一下，顾菲菲是我打的。顾明珠，菲菲是你妹妹，你为什么不拦住别人，让她欺负你妹妹？你错了没？我没有错。您不问缘由吗？看来大小姐被陷害习惯了。没想到你10岁亲自捡的妹妹，长大后却处处陷害你，让你的父亲渐渐讨厌你，这是捡了一个白眼狼啊！你胡说什么？我对姐姐真心实意，哪里陷害她了？真心实意会不知道大小姐对花椒油过敏，连作为同学的我们都知道。你是她妹妹，会不知道？我太着急了，怕时间赶不上，所以才疏忽了。爸爸，您别怪姐姐。明珠，菲菲只是太心急才会疏忽，你何必得理不饶人？以后怎么当顾氏未来继承人？是疏忽还是算计？顾董能经营偌大的顾氏会看不出来？我看你就是偏心。他们都是我的掌上明珠，我没有偏心谁。不偏心，你会不问缘无，不调查清楚，上来就打你亲生女儿？就算知道您的亲生女儿没有动手打养女，您还是指责她？那是她刁蛮任性习惯了，作为姐姐就该保护好妹妹。没有姐姐天生照顾妹妹的这种话。叔叔恕我直言，您眼里只有顾菲菲示弱可怜，却看不见大小姐的委屈倔强。顾菲菲没来顾家之前，大小姐有没有你想的那么糟糕？聪明的人一点就通，接下来再加大剂量。您再偏心下去，只会亲手疏远最爱您的女儿，让她渐渐寒了心，慢慢远离你。你好好反省反省吧。10岁的大小姐捡回来的大活人，顾父都能由着她认作养女，可见是很宠大小姐的。只是这些年被顾菲菲蒙蔽了双眼。菲菲，你真的因为赶时间才会把花椒油放到菜里吗？菲菲，此时不追着杀，春风吹又生了。小员工，人都晕了，你快让路！你这贫困生拿了明珠不少好处，是不是他让你拦路？菲菲向来身体弱，要是她出了什么事儿，你和顾明珠担得起吗？还说自己不偏心，又不分青红皂白，责怪大小姐。不过顾菲菲不会出事哦，因为菲菲是装的。菲菲，你顾菲菲，尴不尴尬？惊不惊喜？
大小姐vs死绿茶，完胜耶！小员工，你好厉害！我刚开始差点被顾飞蒙蔽了。胆子挺大，顾董偏心的事大家都清楚，但谁都不敢说，生怕到说错什么，生意就黄了。财神小爷，我不是胆子大，我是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没什么可失去的。也不是绿茶妹妹手段高明，她完全拿捏大小姐暗娇的性格，不会和她斤斤计较，才会得寸进尺。我的大小姐该出手时就出手。对于绿茶，你的不屑才是她的王牌，因为养女终究是养女，你的亲爹最爱的是你。他爱我，不爱你就不会让绿茶妹妹想办法讨好你。再不出手，以后继承人就是死绿茶的了。到时候你喜欢的珠宝、名牌包、名牌鞋都没有了。难不成你愿意把继承人的位置让给你的那位好妹妹？她做梦！大小姐明显讨厌绿茶妹妹，为什么甘愿替她坐牢呢？不行，我得紧跟大小姐，拯救我的金主。大小姐这么晚还出去，肯定和她坐牢有关。不是，怎么跟丢了？早知道开大小姐送我的劳斯莱斯了。他撞的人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菲菲都已经那么害怕了，你还在说风凉话？大小姐这表情几个意思？难不成喜欢对面那男的？修明哥哥，我真的不是故意撞人的，他是不是死了？我好害怕，我伤害了一条人命，我该死。你已经知道错了，知错能改就没事了。我们从小就定了亲，但我对女人不感兴趣，也不想结婚。我大你几岁，只把你当妹妹。可我从小就没把你当哥哥。我知道你什么心思，我可以娶你，但你必须替菲菲顶罪。我不要。顾明珠，她是你妹妹，你必须承担长辈的责任，替她顶罪。我刚才试过那人鼻息，他没有死，只是被撞伤。你去自首，不会太严重，最多1年。1年后，我会遵守承诺娶你。菲菲受到了惊吓，我先送她回去休息，你自己去自首。这是车钥匙，到时记得说车是你开的。大小姐，你可别糊涂，你一去就是5年，而且5年后他早就娶了你的绿茶妹妹。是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而且，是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而且你怎么知道是5年？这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不能顶罪，放过这对不要脸的狗男女。你敢诬陷我和菲菲，找死！哟，一口一个菲菲多暧昧呢，说着对女人不感兴趣，又抱着死绿茶那么紧，不要脸！嘿，死渣男，你俩锁死吧，别坏我家大小姐。你，幽冥哥哥，他就是姐姐身边的贫困生。原来是你，顾明珠，就是你让这只狗当众欺负菲菲的。他不是谁的狗，他是我顾明珠的朋友。我不管他是你的狗还是你的朋友，让他赶紧滚，自己乖乖去自首，不然永远都不会娶你。大小姐，对不起。什么？我已经报警了。作为目击证人，我已经告诉帽子叔叔是顾菲菲撞的人，你想顶罪也顶不了了。这波野菜咱就不吃了，好吗？青梅竹马，被自己亲手捡来的妹妹半路抢走，还替他们顶罪，好在如今都没事了。我知道你什么心思，我可以娶你，但你必须替菲菲顶罪。前世大小姐替绿茶妹妹顶罪，没想到是为了个男人。傲娇大小姐居然是恋爱脑，到底怎么回事？爸爸，都是我的错，不要怪姐姐。顾菲菲开车撞了人，大半夜让叶修言叫大小姐出来。大小姐如果不替顾菲菲顶罪，她就不娶大小姐。没错，肇事撞人还敢找人顶罪，一个个的都把法律当什么了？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证据在此。我知道你什么心思，我可以娶你，但你
必须替菲菲顶罪。我们大小姐今年也才18岁零4个月。叔叔，既然事情已经查清楚了，那么她该判几年？被撞的人伤不重，如果对方愿意和解，菲菲就不用坐牢。如果对方同意和解，你们私下解决。不是吧，不是吧？能用钱解决的事儿，他居然要你坐1年的牢！大小姐，送你坐牢的男人你还爱吗？你可是大小姐，要实在喜欢，他不愿意就强买强卖啊，到时候腻了就甩开。坐什么牢，当什么阅文女主？你的爹有钱，你横刀夺爱还不简单？胸珠，跟我出来一趟。温时安，敢坏我的事儿，你等着！不过是顾明珠身边的一条狗，而我是顾家2小姐，我顾菲菲，碾死你就像碾死蚂蚁一样简单。这你倒是提醒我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我的妹妹就是温时安，她以后就是顾家小姐。哎呀，我去！收拾收拾，准备升咖了！感谢榜一大姐送来的狠话，没有你，我都实现不了阶级跨越，享受不到顾家顶级资源啊！爸爸已经做主，让我和叶修明解除婚约，他我不要了，赏给白眼狼了。顾明珠说我白眼狼，他也不过为了你的钱才对你好。他说的对，以后我要当好继承人，赚更多的钱，不然我的妹妹就跑了。毕竟她真的超爱钱。这么多人都知道我被顾家收养了。顾董，大小姐，2、3小姐。按明珠的意思，她排老2，菲菲排老3。这孩子机灵，心思正，如果没有她，恐怕我和明珠就变成仇人了。这是顾家每位后代都在学校拥有部分股份，明珠、菲菲都有，你也应该有。顾伯伯，什么时候办认亲宴？我和全班同学迫不及待要送小员工礼物了。3日后就在威港游轮举行。时安从小和奶奶相依为命，没有父母，我会为他举办隆重的认亲宴，弥补小时候缺失的父母缘。真的要实现阶级跨越了吗？车子、房子，到如今的豪门贵女，不许可耻，只要不伤害别人，追求想要的生活没有错。温时安，我被赶出校门，只能找陪酒的工作，而你一个拜金女，凭什么过得那么好？像，太像了，和我年轻的时候简直一模一样。你们是？孩子，捡你的人是不是在奉县安宁路捡的？你的左屁股瓣是不是有块胎记？你怎么会知道？孩子，我们是你的爸爸妈妈。孩子，你要不信，我们现在就可以验血。爸爸妈妈，我找到爸爸妈妈了。时安，这2天全城都在传你被顾家收养了。既然我们相认了，那你就不能当顾家养女了。为什么？这并不冲突。有2个家庭爱我不是很好吗？我们又没死，你怎么能做别人家的女儿？我们是穷人，他们是富人，别人会说你嫌贫爱富的。赶紧和顾董说清楚，感谢他一片好意，不去当他顾家的女儿了。那我不和你们相认了。我一向没什么道德。再见。你不是说你是她闺蜜最了解她吗？不是说她最渴望父母的爱吗？只要找到父母，她什么都愿意舍弃吗？谁知道她贪慕虚荣，贪到这种地步，居然为了钱，连亲生父母都不要。
This is the end. I feel I lose myself. 嚯，新收养的女儿比之前收的那个顾菲菲好看多了，不知道是个什么性子。大家好，我叫温时安，从小和奶奶相依为命。不过奶奶今天没有来这儿。我身高168，体重88，我的爱好是钱，兴趣是赚钱，人生目标是赚更多的钱。我很荣幸能成为故事的一员，让我实现阶级跨越，过上有钱人的生活。从今往后，我将誓死守护我大姐，就是顾明珠大小姐，还有我新爹。这孩子倒是实诚。这年头被收养的孩子，谁不谈着优渥的生活？但他们却说什么渴望亲情不爱金钱，这样大大方方的说出来多好。我收养时安，不仅是因为明珠喜欢他，我也很满意。他从小在艰苦的环境长大，也没长歪，反而对人对事坦然大方，不骗人不说谎，这是很好的品质。小财迷没父母，从今往后我们就是他的家人，他的奶奶就是我的奶奶。他没父母，你们是？我们就是他父母。他没父母，你们是？我们就是他父母。时安，作为你的闺蜜，我不能让你一错再错。时安，你不是说你没父母吗？这是亲子鉴定书，你们自己看看，我们没说谎。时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这孩子长歪了。前几天刚和我们相认，知道我们是穷人就立马不要我们，如此的嫌贫爱富。顾董，他不适合养在富人之家，让我们带回去好好教育吧。爸妈虽然没有能力，但会给你全部啊，时安。真是好实诚啊！一朝飞上枝头做凤凰，就把刚相认的亲生父母抛弃，为了钱上赶着讨好爸爸，冷血又虚伪。爸，不能听他们一面之词。时安是小财迷，但绝不是这种人。我们也不想揭穿孩子，可如今他为了钱抛弃我们，我怕他以后做出更大的傻事。你们要的证据，我们有。哎，老头子，放出来吧。我们也是为了让孩子别再走错路。我们又没死，你怎么能做别人家的女儿？我们是穷人，他们是富人，别人会说你嫌贫爱富的。赶紧和顾董说清楚，感谢他一片好意，不去当他顾家的女儿了。我不和你们相认了，我一向没什么道理。再见。时安，回到你亲生父母身边吧。钱对你来说真就那么重要吗？不重要，你干嘛为了他当补救女？我至少没有为了钱抛弃亲生父母这么出手。我们顾家之前也不知道温时安他有亲生父母，要是知道，绝不会收养他的。什么富家千金，什么养女身份，我们不稀罕。你别再贪图荣华富贵，赶紧跟我们回家，当我们老老实实的闺女。今天你必须跟我们走，别仗着有富人撑腰就忘根忘本。这种富贵我们不羡慕，也不许你丢了良心留在这儿。别动他！爱他，不更应该给他更好的生活吗？你们刚相认，也不问他这些年过得怎么样，而是一味的控诉他贪图荣华富贵。你们真的爱他吗？爸爸，你说句话呀！时安，顾家会收养你，但去或留，决定权在你。时安，跟妈妈回家好不好？就算你们把这里的东西都砸了，我也不会跟你们回去。你们回去吧，时安已经做决定了，他是顾家人。让你们抢我的女儿，把我的亲生女儿还给我！还举办宴会，你们这是抢人，你们是人贩子！你们顾家有钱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吗？我的女儿只能回到我们身边，孝顺我们。是啊，跟我们回农村吧，身体不行了，没几年活头了，快回到我们身边吧！求求你了，把我女儿还给我吧！她跟你们走，那她的学业怎么办？可以退学，就想最后几年多看看她。我们是她父母，监护人，我们替她做决定。若不是为了孩子，谁愿意这么闹呢？孩子，你还是跟你亲生父母过吧。虽然没有钱，但没钱的日子过得也会幸福的。酒杯砸了200个，还有贵重物品加起来，哇，总共500万，够他们赔的了。温时安，你的父母为了你下跪求饶，甚至不惜得罪顾家，你居然要他们赔偿砸东西的钱！温时安，你还是人吗？为了钱这么对你亲生父母，你简直畜生都不如！顾菲菲，他们再砸下去，真赔不起了。你劝劝你父母。
胡闹了这么半天，原来他们不是温小姐的亲生父母啊！所以人家小姑娘根本不是嫌贫爱富，是遇到升级版的仙人跳了。这幕后主导者恐怕就是顾菲菲。胡说什么？为了不跟我们走，居然撒这种大逆不道的谎！孩子，我们找了你18年，吃了多少苦，你不仅不跟我们走，你还把别人推给我们当女儿，那是能乱指的吗？就是，他一看就气质不凡，样貌和品行都不是我刘家人的后代。你就算想诬陷别人，也不该是他。我们卖了乡下房子，从乡下到城里，就为了寻你。你等等，你是说你们把房子卖了？那你们住哪儿？当然是睡桥洞、睡大街，四处奔波了。你不孝女，为了找你，我们花光了身上所有的钱。那你们怎么来的这里？是这位好心的小姑娘带我们来的。所以你们来闹，不知道这里都是贵人，都是大人物吗？我管他什么贵人大人物，总之我只认得你，你是我女儿，我只想要寻回我的女儿。哦，那你们又是怎么认识的顾菲菲呢？谁说我们认识她了？不认识她，那为什么特别精准的知道我口中的顾菲菲是谁？刚才我只提了名字，可没指顾菲菲是谁。对啊，刚才石安可没说顾菲菲是谁。顾家的千金，其实上层圈子的人都不怎么认全，你们从乡下赶过来，居然一眼就知道是她。我们当然知道她，之前在电视上宣布她是顾家养女的。当年确实在电视上宣布过菲菲的身份。哇哦，那你们还挺闲情雅致的，卖了房子苦寻女儿，还有心情关注别的事。我们都是为了寻你，才会关注各种新闻。哦，当年还出了不少新闻大事呢，都说来听听。我们年纪大，记性没那么好，所以就只记得顾菲菲。孩子长得俊，我们当然忘不了，近视有点高啊。你别废话，赶紧跟我们回乡下。什么认亲宴，学别认了，回去好好孝顺我们。他已经选择顾家了，你们不能剥夺他的自由。先别跪，如果你们真是我的亲生父母，我可以跟你们走，但刚才的解释并不能说服我，我需要你们自证，你们并不是他的亲生父母。怎么证明？哦，打他一下。打人犯法，你要我们犯事儿？天下哪有父母舍得打孩子的？为何等待都徒劳无功？为何温实安，我们凭什么要向你自证？是你自己抛弃父母嫌贫爱富，你不想认他们，何必用这种卑劣的手段？这世界任何事都要讲究个清楚明白。实安，你真的确定他们不是你的父母？只要你确定，我们会不负余力的帮你。你不相信我们，总相信这单子吧？科学，相信科学。有了亲子鉴定书，还有什么不确定的？孩子，别纠结了，他们就是你父母。你撕了单子也是我们的闺女，这是改变不了的。他们都看了的，大家都得相信科学。我很相信科学，所以我要求再验一次。怎么有了亲子鉴定还要验证？你不是想动什么手脚吧？为了当顾家的养女，你还真是不择手段。再说了，这是在海上，你想让他们游过来，就为了你的一句不确定。石安，你确定要验吗？如果他们真是你的亲生父母，你真要跟他们走，这辈子就毁了。验，没有鉴定专家，实在不行可以用古老的办法，以血验亲嘛。你这心态都什么时候了还开玩笑？我们阳光开朗大女孩是这样的，不过有财神爷在。裴叔，把家里私人飞机开过来，再去请切尔医生，务必要快。真给人带过来了，切尔医生还是国内外权威的亲子鉴定专家呢。有他来，错不了。裴少，请问是谁要验亲？医生专家是我，他。关系这么乱，浩们就是会玩啊。不过切尔医生，您和您的仪器确定能验得准吗？还从没人质疑我，如果不相信我，我回去就是。是啊，切尔医生在国内外很权威的，而他手上的仪器是实验室最新，也是能出得最快的亲子鉴定仪器。我不信，可不可以让顾董和大小姐验一验？凭什么要让爸爸陪你这么胡闹？他啊，有了钱就原形毕露了，小人得志，得意忘形。我们乐意。
我们还真想看看顾董和顾大小姐是不是亲生父女，不然顾董之前为什么那么偏心顾菲菲？这位女士，你就等着看看，到底准不准？石安，这下你放心了。对不起，科尔医生，刚才是我有眼无珠，居然不知道您真是大佬。哼，接下来你和顾小姐谁先验？我礼让顾菲菲。我没同意验。我们也不同意。哦，那破案了，我不是你们的亲生女儿。你胡说什么？不然你们那么怕干什么？做贼心虚。行得端，坐得正，为什么害怕？这道理没问题。如果不怕，为什么不肯验？不活了，我不活了！亲生女儿不认我，还要怀疑我，都已经验了一次，还要再验。怀疑一旦出现，就算最后验出来的是亲生的，他也不会认我们。你还不让那个医生回去？你真要害死你妈妈！是不是我妈还不确定，她会不会死也是个未知数。温实安，你到底是不是人？你妈都被你逼成什么样了，你还说这种冷血的话来刺激她啊！我还有更冷血的。顾董，这片海域叫什么名字呀？德莱克海峡。海里有吃人的鱼吗？食人钳、巨骨舌鱼、鸭嘴鱼、大白鲨。德雷克海峡，这我在地理课学过，全球最凶险的海域，超强洋流常年8级以上，狂风浪高达20至30米。你这小身板一掉下去，瞬间被冲走，到时候我们想捞都捞不着你。别听他的，这是国内。哎，你好像在怂恿他，不怕，跳下去啊！我没有，那都是吃人的鱼啊，它们牙齿锋利如刀，速度还快，嘴巴老大了，一旦咬下你，就不会松嘴，到时候你的头、你的手、你的腿都不在一个地儿。谢尔医生，快过来取血！来了。你们能不经过人同意就直接取血？你们对不住，非常情况非常手段，你们都以死相逼了，那我只能强制爱。切尔医生取我的血吧。怎么能这样？爸爸，不能这么对大叔大婶啊，他们好可怜。爸爸，你快阻止他们！我才是温实安，我同意验血。顾菲菲，注意好表情管理，你的邪恶人格又跑出来了。稍等，为了等会儿他们说我们作假，不如在场选一位和我们都没关系的进去盯着。小财迷，还挺谨慎。唉，知己知彼，百战百胜啊。请问有谁愿意跟着切尔医生进去呢？我来吧，我和各位都没有任何利益上、情感上的关系。同意，您最八卦，纯吃瓜来着。意料之中，0%，非亲生关系。原来真不是亲生的，刚才他们演的还挺真，声泪俱下，讲的头头是道。原来是把人往死里逼，何止不是亲生的，简直半毛钱关系都没有。你们害人不浅。石安从小那么苦，如今好不容易来到我们家，成为我的妹妹，终于过上好日子，你们却百般阻拦，简直恶毒。小财迷学习成绩那么好，他们居然还要小财迷退学，这真的会害了石安一辈子。如果真和他们回去，你不能读书，又不是亲生的，还不知道他们怎么撒你，这辈子真的毁了。说，谁支持你们的？躲远点儿，等会儿又说我们有钱人欺负他们。没人支持我们，是我们这几天在城里听到消息，觉得可以讹钱，才来冒认的。对，虽然这办法有风险，但是富贵险中求啊！没人支持我们，是我们贪财，
我们贪财！顾总，求求你们饶了我们，饶了我们这一次，我们错了，我们再也不敢了，我们再也不贪财了。贪财没有错，但你们的财是建立在害别人身上就有错了。不过，我很好奇，之前的亲子鉴定报告，你们当时怎么做到98%吻合的？我还是刚才的疑问，你们需要自证，自证你们不是顾菲菲的亲生父母。就算你不是他们的亲女儿，你也不能这么诬陷我。哟，急了？那么要验血吗？你可以自愿的，也可以非自愿的。我不是不想验，只是不想他一句怀疑，我就得乖乖照做，这样太伤人了。爸，不许再偏心了。切儿医生，取血吧。你找死！等等，财神爷，相比揍他，我可太好奇他怎么来这儿的。妙啊！孟姜女哭长山，你800里追海域。顾明珠，居然又容忍别人欺负你妹妹，你这样的人，怎么敢妄想我会喜欢你的？在我心里，很早之前就不把她当我妹妹了。是你当初把她捡来的，你有没有责任心？她除了顾家，没有任何家人了，你不知道吗？你就算不喜欢她了，你也该有同情心吧？哼，当着我的面教训我女儿。顾伯伯，我只是担心菲菲，她身体弱，除了顾家就举目无亲，平时受顾明珠欺负就算了，现在居然让一个爱慕虚荣的狗都欺负到她头上。她可不是举目无亲，她有父母，并且6年前就相认了，一直瞒着顾董，不对，我新爹和新姐姐。不可能，你这种人为了利益什么谎话说不出来。如果相认，菲菲心地那么善良，又怎么可能不告诉顾伯伯顾明珠？好嘛，原来以为是对手，原来是队友啊！自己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。姓叶的，你想当护花使者，也得清楚那朵花是怎么来的吧？秀明哥哥，鉴定专家是裴少讲来的，是他们合伙欺骗大家。不信是吧？那就再验。什么？有我在这里，绝不允许你们伤害菲菲妹妹。你光天化日，你们居然……非常情况，非常手段。既然不信，那就再验。一定是你们又作假！再扎。一定是你们！再扎。一定再扎！别扎了！别扎了！别扎我女儿！看，我就说顾菲菲是他们的亲生女儿，哪有父母不心疼自己孩子的？是，她是我们的女儿又怎么样？犯法了吗？女儿，我的女儿，手都被扎成洞洞血了。所以，顾菲菲，现在你该选择，是回顾家，还是跟你的亲生父母走？顾菲菲，刚才你不是一副正义凛然的样子，说石安嫌贫爱富吗？怎么到了你这儿说不出话了？你又何必咄咄逼人？菲菲她身体那么娇弱，要是跟他们回了乡下，怎么活得下去？这不是我该考虑的。你说什么？你怎么能这么恶毒？她是你想捡就捡，丢就丢的人吗？她是人，是一条活生生的生命，你怎么能无视一条生命？当初他跟我说自己没有父母，是个孤儿，我才捡回他，是他骗了我。菲菲当时年纪那么小，她懂什么？她不过想要一个温暖的家而已。你已经有钱有父亲了，还不允许别人寻找幸福？秀明哥哥，明珠姐姐，你们不要为了我吵架了，是我不好，是我的错。姐姐，求求你让我回顾家吧。你们顾家既然收留他，怎么能反悔把孩子送回去呢？哦，这会儿你们不需要孩子来孝顺了。顾明珠，你让顾伯伯取消我们的婚约，不就是欲擒故纵，想引起我的注意吗？我只说一遍，
你再不收留菲菲，这辈子休想我再看你一眼。渣男，我忍不了了！修明哥哥，你没事吧？他们怎么能打你？都是我不好，是我害了你。顾明珠，你居然让他踢我！这又是你想的什么招来吸引我的关注？够了，叶修明，看来我还是给叶家脸了，让你3番4次指责我的女儿。顾伯伯，明珠是李子性子坏透了，你不去教育她，反而还要帮着明珠欺负菲菲吗？她这样的人，不管教好，休想求着我再联姻。相对好，那就针锋相对。死恋狂，死渣男，脑子没打清醒是吧？大小姐早就不喜欢你了，你抱着你的绿茶妹妹锁死吧，别来恶心大小姐。姐姐，你别让温时安欺负修明哥哥了，他只是为我抱不平。谁是你姐姐？从今天开始，你不再是顾家的人。爸爸，别不要我！你刚才不是给温时安选择权利吗？为什么不让我选择？时安和你不一样，他心地好，知道护着家人，护着明珠。你走吧，顾家养不起你这尊大父。爸爸，你们不能那么偏心。这才是你原本的性子吧？我偏心？这些年我偏心你还不够吗？我刚才只是太急了，你早早就认了亲生父母，却隐瞒我们，还让他们来石安的认亲宴捣闹。不管你什么性子，我都不会认你了。温时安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都是因为你，因为你。巧了，我也不会放过你。你父母砸了不少贵重物品，刚才计算了一下，500万，他们砸的跟我有。没了顾家，我得抓住叶家，不能让修明哥哥觉得我冷心冷血。温时安，我不像你嫌贫爱富，我比你有血有肉，永远不会抛弃亲生父母。你这么说的话，那我得算算你让你亲生父母来诬陷我的事了，这得判什么罪呢？你不就500万，还就还。忘了告诉你，你卡里没钱了，你已经不是顾家的人。你在顾家拥有的一切都已被收回。菲菲的债，我来还。好的，猪头哥。你刚才我要裴家愿意承担石安一切费用，如果要告，裴家的律师团随时恭候。顾明珠，这辈子你都休想嫁给我，我是永远不会娶你的，永远。欺软怕硬，就知道欺负我大小姐是吗？菲菲，我们走，以后有我在，你不用怕。关上门，一个人行李上车，将心情化妆成初恋的快乐。哟，刚才还说自己有血有肉呢，这会儿就不管自己亲生父母啦？恐怕走出这游艇，就把他父母踢开了。毕竟让自己亲生父母来诬陷别人的人，能是什么孝顺的孩子？刚才死不承认他们是他亲生父母，被揭穿了，又拼命求顾家收留他，嫌贫爱富的是他自己，还来污蔑温小姐。我只是忘了，怎么可能不管他们？好，大家记住啦，以后他父母不会再流落街头了。想必他去哪里都会带着他父母，真孝顺呢。当然，我会带他们享福。叶修你那么喜欢顾菲菲，他父母你不会不管的吧？养一大家子可花不少钱。我叶修宁养得起。你终于承认喜欢顾菲菲了，真恶心。之前一口一个，我只是把她当妹妹。怪大小姐心思窝长，原来对前未婚妻的前继妹早就想入非非。我操！我只是觉得菲菲太可怜，出于同情心才收留她。你同情心泛滥，怎么不去做慈善，拯救那些该拯救的人？抱着一个顾家千金养女说可怜，不觉得恶心吗？我们走，菲菲，清者自清，我们不需要解释。白青青，到你了。怎么有钱了开始仗势欺人了？顾爸爸，这参加认亲宴没有邀请函是进不来的吧？顾家发的每一贴邀请函都是有数的，所以
你是怎么进来的呢？别管我怎么来的，我就是看不得你这副狗仗人势的样，为刚才大叔大婶打抱不平，没想到被他们骗了而已。今天是我的认亲宴，我还就管你怎么来的。大小姐，可以查监控吗？飞远，他是我带来的，还要查吗？您和白青青是什么关系？还能是什么关系？顾副董的风流事儿，全华城谁不知道？难道白青青和上一世一样？白青青，我刚才只是猜测，你还真去当陪酒女了？是，那又怎么样？这也不是你们这群有钱人侮辱我的原因。我靠自己努力不丢人，比你们高贵。我是来赚钱的。不是，我们什么也没说啊。稍安勿躁，他老毛病犯了，居然已经到了随地大小风了。你们高高在上什么啊？陪酒也是工作，也是人，总比你们当寄生虫好。来人，把这疯子赶出去！你以为我愿意和你们这群臭鱼拉虾待在一起吗？要不是为了替刚才大叔大婶打抱不平，我才不会来，让你们污了我的气节。他虽然陪酒，但他高风廉洁，他一定有苦衷。上一世我们惹怒了大小姐他们，才会沦落的找不到好工作，不得已陪酒。这一世他们也没发那样的通缉令，他可以找一份体面的工作，为什么还是选择当陪酒女呢？这不是又当又立吗？顾长风，你就这么容忍他们羞辱我吗？往后你别想我再跟你说一句话，老不死的一定会拦住我。我有死意就足以证明我高风丽节。快下去救人！哎呀，怎么好呀？青青，是我错了，我那天不该不说话，我只是还没反应过来。顾老先生，你已经在这儿站了2个小时了，实在不行，我让小丽陪你吧。顾老先生，滚！你们这群为了钱没有原则的人，哪一点比得上青青？不是，你都来这里了，你还嫌我们谁又比谁高贵？他不一样，他心中有大气节，是清水芙蓉。来这里是为了遇见我，来这里是逼不得已。顾先生，你回去吧。哎呀，我的青青，哎呀！顾先生，注意你的言辞，我来这里是靠自己的勤劳挣钱的。对，是我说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只要肯原谅我，你想要什么都行。我不想待在这儿。好，我立马安排房子，你想住什么样的房子都行。我本是高材生，被温世安陷害，才让那群富二代打压退学来这里。我和他们不一样，他们哪配跟你比？眼里只有钱，只有你才是独一无二的。我要进顾氏集团。青青啊，在顾氏上班的最低都是名校本科大学学历，你自己看看，我每次月考成绩都是第一。如果不是被那群富二代打压，我也是名校毕业，而且至少硕士级别。青青，你要是想挣钱，我都可以给你。我不要你的臭钱，我要靠自己双手努力。好，我带你去看房子。至于顾氏，我找机会安排你进去。这种地方本就不属于我这样的人。当初我看他差点饿死街头，给了他吃的，他自己非求着我来这上班，喵的他端起碗骂人，放下碗还骂人，又要人家房，又要人家资源，这不纯纯倒贴行为吗？搞得像自由恋爱。要真清高，干嘛不找个体面工作上班？非来这儿，还不觉得这儿来钱快？房子钱一样没少拿，清高劲儿给他装上了。白小姐说了，这酒吧以后别开了，以后大家都各自找个体面工作。你们敢？老板以为能和顾先生抗衡，没这份工作，我妈妈的医药费可怎么办啊？小员工都是顾家千金了，还这么努力呢。我的人生格言是活到老，学到老。不是赚大钱了，赚当然赚，钱要赚，饭也要吃，小财迷。对不起，裴少，没事。我错了，裴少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下次再也不敢了。裴少，求你别打我。他完了，干扰到校霸，手是留不住了。裴少脾气不好，经常欺负大妈同学，我们快离远点，免得误伤我们。
以前总听到裴正是校霸，经常欺负同学。一段时间相处下来，裴少居然不打他，他名声差到这种地步，这就是口碑。听顾爸爸说，裴家是靠投票选择继承人的。上一世裴萧没能成为继承人，难道是因为名声太差的原因导致的？我疼，裴少，求求你别打我，别打我，裴少，别打我，我错了，别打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打人了，打人了！裴少又开始欺负同学了，大家快去救他！裴笑，你这么欺负同学，难道不怕将来有一天会遭到报应吗？我不知道我做错了什么，裴少一上来就打我。快去告诉校长！告诉校长有什么用？他家有事，他才这么肆无忌惮的欺负同学。住嘴！大家别说了，我知道你们都为了我好，但你们得罪了他，下一个挨打的就是你们。疯狗！难道就任由他那样毫无理由的想打谁就打谁吗？那我们待在这个学校，不就是他的沙包吗？这种疯狗，怎么就让他投了个好胎？简直危害社会！喂，怎么骂人呢？他欺负同学，我们还不能骂两句了？你别理他，他最近被顾家收养，他们都是一伙的。当了有钱人，那副舔狗的样子都没了。果然钱养人，还帮疯狗说话。他很好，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你要不要听听你说什么？他好，到处打人叫好，你别不是拿他的钱多了，昧着良心说话吧？那他为什么不打别人就打你？我怎么知道？疯狗咬人还需要理由吗？不，你知道，因为你不敢说。我和大小姐刚在远处就看见了，只不过他快我们一步，不然我也揍你。你胡说什么？拿来吧你！你干嘛抢我手机？还给我！他的手机有你们的隐私照，这难道不该打？他的手机有你们的隐私照，这难道不该打？你的手机里怎么会有我们的隐私照？因为这个变态男拍啊！死变态，好恶心！我打死你！还敢呲牙！所以，裴同学是为了保护我们的隐私才动手打人的。财神爷，下次有事别打人哈，打人不好。石安，你好像每次也很缠着。总之，他没有无缘无故打人，以后也不可能是危害社会的人。他以前逼人退学，把别人打惨惨，有的同学还被他打得都不敢来学校了，怎么不会危害社会？危害社会的是你这种偷拍变态男。这是真相。裴笑逼同学退学，是因为那人把同班同学的学费骗光，被骗的同学还被他气得昏迷不醒，把高年级同学打残，是因为骚扰低年级学妹。至于不敢来学校的那位，你们让他自己讲，告诉他们，你不敢来学校是裴同学导致的吗？说出你的原因，快说。我怕被裴同学看到我，所以才不敢来学校。你是不是被他打？你跟我们说，我们一定会站在你这里。没有。那你做了什么事儿？你们看，他肯定被……不是这样的，是我偷东西被发现了。裴潇从来不会无缘无故打人，揍的都是干坏事的人，只是不爱解释。所以我们都误会他了，他刚才都是为了保护我们的隐私才动手打他。天啊！所以学校都传他欺负同学，却没有一个人去调查真相。还好温世安调查了。觉为什么替裴少调查？总之，裴少不是坏人，是个好人。以后别再以讹传讹了。哇哦，磕到了！这么着急干什么？当然着急了，再不走，指不定他们关注点就变了。我辛苦替你把真相说出来，可不是为了让你的臭名声再次……
不用把真相说出来，我不在乎那些名声好坏。我在乎。名声这种东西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以后会对你有影响的。裴笑，做好事不丢人。我是好人坏人，没人在意。我在意，我是说，真正把你当朋友的人，关心你的人，会在意。可是没人会真正关心我，我家人也不会管我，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？这副可怜的模样，还是个校霸吗？他那么好，这家里人都没发现吗？可是名声坏了，他知不知道以后会影响他继承裴氏？现在你有了，我就是关心你的人，以后还有更多的人关心你的人。没想到有一天，我的病也能好起来，还能活着。诗安，辛苦你了，奶奶终于不再是你的拖累，以后奶奶要捡更多的垃圾，供你上学。小老太，以后再这样说，我可生气了。小气鬼，真生气了。哎呦哎呦，怎么还掉珍珠了？不哭不哭，奶奶错了，以后奶奶不说这样的话了。那我原谅奶奶，以后奶奶也不许生我的气，也要原谅我。好好好，奶奶答应你。哎，怎么感觉被套路了？拉钩。要是让奶奶知道我成了顾家养女，还住着大房子，她肯定……哎呀，走一步看一步。好啦好啦，我们回家。哎呦，今天真是好日子啊！居然打到这么俊的车，这车锃亮，奶奶喜欢。不行，感觉一个人会哄不好奶奶，还是得叫大小姐和顾爸爸来。温诗安，你知不知道偷偷进别人家是会犯法的？奶奶，这是我们的家。什么？这么大的房子，肯定要不少钱。你是大小姐送的，我没花钱。奶奶，诗安，你给他干了什么？居然能让他送你大房子？他给我当了妹妹。大小姐怎么就这么说出来了？不铺垫铺垫吗？这样会不会直接把小老太气晕啊？诗安，你不要奶奶了。不是，怎么可能不要奶奶？奶奶，石安没有不要你们，我也不是来拆散你们的，我是来加入你们这个家庭的。这话怎么听着怪怪的？奶奶，我是真的很喜欢石安，想让她当我的妹妹。以后您就是我奶奶，我爸就是你儿子，你就是他妈。孩子，你要真心喜欢石安，不用当妹妹也可以多相处多往来。你认她当妹妹，你的家长也不会同意的。我是他爸，我同意。妈，顾爸爸这么会来事儿啊！爸，你好样的！然这孩子聪明机灵，心地好，我很喜欢。明珠从小没了妈，我也从小没妈，家里就我们父女俩。我真心希望您和石安能成为我们的家人。我今天捡了好多空瓶子，可以给你买厚衣服穿了，冬天再也不怕冻了。我们的石安跟着我吃了太多的苦了，如今终于可以吃饱饭，冬天再也不会被冻伤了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考得怎么样？有没有不会的题？那当然手拿把掐，就没有本小姐不会的题。我考得也很好，恭喜你啊，财神爷！就这么一句。如今你们已经考完毕了，时间过得真快，以后就要步入学了。石安，学校给了你名额，你是准备去国外还是国内？我决定了，就在国内。为什么？很多人都会选择去国外。那当然是生在哪儿，长在哪儿。
我相信我的国家不比任何一个国外的差。很好，你们还有3个月的假期，我打算利用这个时间，让你和明珠在顾氏实习，多学习学习，才能更快的成长。以后毕业出来也不会那么乱了阵脚。石安已经是顾家的人，未来我的公司拐不走他了。顾伯伯，我和我爸妈商量了，他们让我待在顾氏，跟您多学习。看来他名声变好，能和家里人正常沟通了，相信以后继承权不会被私生子抢走了。自从明珠和叶家的娃娃亲取消后，裴家倒是有意和顾家联姻。这臭小子，不知道要霍霍我哪个女儿。既然你父母没意见，我当然没意见。危险！危险！危险！誓死守护我的妹妹要被拐走了！毕业快乐！毕业了，还真舍不得呢。这家餐馆我没来过呢，装修风格很不赖哦。这是我开的。什么时候的事儿我们都不知道，藏得挺深的。这里附近的地段，规划和楼盘项目都是我们家在做。可规划来规划去，留下这么一块小地方，不知道干什么。我爸索性给我来创业练练手。上哪儿说理去？拿地皮练练手，阔气。哎，我跟你们透个底儿，飞翔集团那事儿，上周政策已经落实了，10天之内公告一出，股价就会飞起。等这公告出来，散户挤都挤不进来。这都是平时听不到的资源啊！记下来，记下来。飞兄集团闭眼入。除了飞兄，还有哪家？居然还有裴少你感兴趣的事，难得啊！少废话，你家里消息灵通，道正，快说。这风和可投，稳。安家最近别碰，我听我叔说，安家最近的大新闻最后没盖住，恐怕股价会有影响。吴经理怎么愁眉苦脸的？别提了，今天公司要来3个新人。你这处非精英不收，能同时招到3位新人，这不挺好的？好什么啊？这3位有2位是顾董的女儿，一个是裴氏的少爷，他们哪是来上班的，是来体验生活，让我伺候这群千金少爷的。完了，我当奴才的日子要来了。吴经理好，我们是新来的实习生，什么都不懂，以后麻烦您了，多指教。这么有礼貌吗？指教不敢当。既然你们来了，就先熟悉公司是干什么的。顾大小姐，麻烦您打印几份合同。二小姐，裴少，麻烦你们整理整理资料。一整天了，他们居然真在干活，难道真是来上班的？这是大小姐、二小姐、裴少，你们来公司已经2个月了。这2个月以来，我没想到你们做事认真，从不马虎，真的是来上班的。经理，顾氏是我家的公司。什么意思？所以在自己公司偷懒，给公司造成损失，大小姐还没傻到那种地步。我怎么没想到这层？您给我们项目书是？我想你们已经完全熟悉公司章程，应该可以接手第1单项目了。我们真的能行吗？放心，我会亲自带你们做第1个项目。吴经理，那个顾副董找您，他有没有透露是什么事儿？他带了一个实习生，说要您亲自带。又来个实习生。您好，我叫白青青。顾叔叔，吴经理，以后这位实习生你亲自带。副董，他都没毕业，没有学历，这怎么进？没想到这么大一个公司居然有学历歧视，不知道怎么做起来的。顾叔叔和爸爸是公司元老，他第1次带人进公司，要是不同意，到时候又跟我爸闹。你说话真招笑，这么大一个公司不要学历，你当是过家家呢？那你们呢？还不是只有高中学历？我来自家公司学习，不要钱，有问题？我也不要钱来学习，你呢？我是正经来实习的，不像你们当自家公司的蛀虫。行了，明珠，说话别夹枪带棒的。吴经理，白青青工资7500，她虽然没有学历，但有实力，人我就交给你了。要是你给她罪受，你知道什么结果？青青，我先走了，下班回来接你。哟，挺正经的。当然正经，副董看中我，给我机会，不像你靠着舔人上位。正好我来了，吴经理，你
你也不用收他们3个人正好，这项目我接了。不行，你才刚来怎么就接项目？你连公司都没熟悉。熟悉公司而已，看看资料就行了，大惊小怪。你忘了副董的话了，他很看重我的能力。我们4个人分成一个小组，共同接这项目，不然你就算告到顾副董那里，也有顾董把关。你什么你？项目让我们4个人接手，不如各自做一份策划书，到时候拿给经理看，敲定哪个的。行吧，就这么着。经理肯定用我的，我一定要证明自己比他们强。小妹妹，你是不是不会做策划书？我来教你。你瞧不起谁？我有说过我不会做吗？不行，白青青这定时炸弹随时都会惹事，我得赶紧做 B 计划，不能让大小姐的公司有损失。你们一回家就一直工作，什么工作都得放下先吃饭。你们奶奶做了一桌子菜，也不看看。哇，奶奶，这简直是满汉全席。喜欢吃就好，好好吃！奶奶，你做菜太好吃了，我们最近都胖了。没良心的，不知道心疼爸爸，一口都不留给爸爸。哎呀，最近做策划太累了嘛。吴经理给你们接项目了？是丰和集团的项目。丰和集团是国内第一批交涉国外生意的企业，看来吴经理很看好你们，这项目对公司很重要。哎，你们那么努力，爸爸就放心了。爸，你有所不知。什么意思？顾副董招了一个人，就是认亲宴会上和顾菲菲一起来闹事的白青青。那姑娘有些邪性啊，总是莫名其妙恨别人。不过白青青做的策划书怎么跟小学生作文一样？算了，她是顾副管带进来的，骂不得骂不得。就用石安的吧，裴少，你们做的都很好，但二小姐的比较全面，简而易赅。这产品介绍的很完美详细，我看了都心动。我不同意，凭什么要温石安的？你还不同意上的了？你自己看看你做的什么策划书，跟小学生作文差不了两样。你想让合作方看到你的小作文后，给你颁个奖？你懂什么？我这是感情充沛，甲方看了肯定会深受触动。你明明就是看他是顾家养，你才用他的，我没想到都上班了，还要遇到这种被势力打压的事。你说什么都没用，人家策划书就是做的比你好，我还就用他的。吴经理，甲方喜辣，不如都点重辣的，然后再来个丝瓜汤。没想到你小小年纪不仅把工作做好，还能花时间去了解甲方的喜好。他当然会花时间了，他最在行这个了，毕竟很会讨好。心跳的好快，总感觉要有大事发生，怎么回事？请，李总您好，这是我们公司本次负责项目的负责人，这位顾明珠、温石安、裴涉、白青青。都提前订菜了，如今厉总来了还不上菜？服务员，不用叫了，我已经让他们把菜撤了。说什么？我最恨这种酒桌文化，谈事情就谈事情，大家凭实力合作，何必阿谀奉承？看来贵公司很不喜欢跟我一块吃饭，那我也不勉强各位了。对不起，厉总，是我们招待不周，您别生气，他只是个实习生，不懂这些，您就把当个屁放好了。温石安，少拿你那套讨好卖娇的姿态来奉承他，这是在工作，凭的是实力，而且我们和他是合作关系，不是主子和下人。大姐，你快别说了行不？为什么不能说？你们也知道这种行为很上不了台面吧？看来贵公司招的这位负责人很有实力，这么张狂。那当然，我一向凭实力说话。这是我的项目策划书，代表公司的诚意，想必厉总对本次合作会很感兴趣。没招了。果然凭实力说话，看得我都想给你颁奖了。你要干什么？那
那赶紧签合同吧。贵公司招的这极品实习生，我可不敢合作。你什么意思？喂，你还没回答我的话，怎么能这么不尊重人？瞧不起谁呢？完了！你什么你？谁让你这么不尊重人？吴经理，你们难道就任由他继续张狂下去吗？我和顾氏合作也有几次了，从来没有见过如此张狂的人。不是的，我们也不敢。你们不敢，还是你们看低我？厉总，我们不是看低您，只是他是我们顾副董带来的人，且顾副董还给了我们打了眼药。对不起，厉总，此事我们一定会给您一个交代，无论合作与否，都是我们过错。顾副董，顾长风，我知道。白青青，你知不知道你毁了这次的合作？我要解供你。关我什么事儿？是他自己不诚心合作，你们居然赖到我头上，给我扣屎盆子，这是什么新型的资本打压吗？还又让我遇到了。吴经理，你们到底怎么招待厉总的？为什么合作不仅谈不成，他还放话以后永不和顾氏合作？是我的错吗？不是他，都是他干的。我们明明做好了策划，他不仅不让上菜，还言语辱骂厉总，最后还泼了厉总茶水。老顾，你带的人，你自己问。青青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他们是不是诬陷你了？我没做错，我来公司是来上班的，不是给人当狗舔别人的。是他不尊重我在先。他怎么你了？你告诉我。各位，请看大屏幕。我最恨这种酒桌文化，谈事情就谈事情，大家凭实力合作，何必阿谀奉承？温世安，你少拿你那套讨好卖娇的姿态来奉承他，这是在工作，凭的是实力，而且我们和他是合作关系，不是主子和下人。你还没回答我的话，怎么能这么不尊重人？你瞧不起谁？顾副董，这下知道什么情况了吧？青青，你怎么能那样对厉总？你反问我做的有什么问题吗？谈事情就要有谈事情的样，凭什么一味的讨好？我们又不是奴隶。白青青，你要清楚，他是我们的甲方。甲方怎么了？甲方就可以不尊重人了吗？就能瞧不起我吗？胡闹！怎么？你要解雇我？这破公司我还不待了。只会靠讨好谈合作的公司，迟早要破产。我看你这样子，也没人敢要你。顾先生，他都这么说我了，你不应该帮我吗？顾董，一切后果由我承担。你欺负一个女孩算怎么回事？老顾，不如担心担心你自己吧。什么意思？经董事会、股东会决定，革去你副董一职，并要求你撤资。凭什么？就凭厉总放了话，只要你在顾氏一天，他就永不会和顾氏合作。顾副董，你也知道厉总在国内外的影响力，这次本来稳的合作被取消，让我们损失了不下50亿。而且很多企业家听了厉总的话，都很害怕和顾氏合作呢。毕竟您的这位极品真的惹怒了厉总，仗势欺人，居然明目张胆的欺压我们，这世道还有没有王法了？顾先生，我们走，不和他们同流合污。你走不了。妈，就是他！小贱人，好手段啊你！勾引我们家老顾，哄得他房子车子都给了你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！我们之间是清白的，你凭什么侮辱我？我要告你，告你造谣！倒是提醒我了，顾长风在你身上花的是我们夫妻共同财产，你用了我家多少钱？统统吐出来！吐不出来，我让你牢底坐穿！原来是陪酒上位，还给我们装起清高来了。靠，我都想打他了。我没有被包养，我没有，你们凭什么用这种眼神看我？老顾，还不快去救你的傲国烈女？去晚了，她不被顾夫人打死，就能自己气死了。走，跟上看戏去。活这么久，头一回见烈女呢。爸，你们大小姐，其实我早就知道白青青会惹事，就和顾爸做了一局，既可以解雇白青青，又能让副董退位。老顾挪用公款这么多年，我早看他不顺眼，只是一直没机会罢了。也怕等你和石安以后继承了公司，他会给你们麻烦。
我继承公司？怎么，你都是我妹妹了，还不和我一起打理公司？顾伯伯，那厉总哪里？老顾一走，他还会和我们合作的。你们实习结束了，也快上学了。等学毕业，裴笑，你们裴家到底什么说法？顾爸，裴少家里怎么了？他们家有意和顾家联姻，这段时间把儿子送过来给我考验考验的。这孩子不错，有干劲儿，肯学习，所以我同意了。我就说他意图不轨，我刚认的妹妹。裴彻，想好要和我那位女儿联姻了吗？小财迷，你愿意和我联姻吗？联姻这种事只能在豪门名媛身上出现，也轮得到我为了家族利益联姻了。和你联姻可不单单只是为了两家未来的合作，而是……我知道，我懂你意思，你喜欢我。所以，小财迷，你愿意和我联姻吗？裴少至少人不坏，我愿意。我这是同时抱上顾家和裴家大腿了，怎么会不愿意？还没结婚呢，不许抱我妹。刚听到消息，叶修眠把顾菲菲一家扔出去了。哟嘿，叶渣男深情还有现实呢，我还以为渣男绿茶会锁死一辈子。不过按顾菲菲和她父母的吃相，谁都抵不住，哪怕是渣班霸道总裁。小财迷，买奶茶活动还有吗？有啊，这么多，不过我喜欢。我的人是你的，钱也是你的。裴硕他还没嫁呢。怎么了？我买的股涨了，整整赚了1000万。傻孩子，1000万有什么可激动的？大小姐，你就别拿你的财气冲击我了。小财迷，有了钱你想做什么？当然是一部分继续投资，一部分拿去资助和我一样的贫困生啦。资助贫困生？对，我要让和我同样艰难但热爱生活、积极向上的贫困生吃得饱、穿得暖、有学上，至少给他们活下去的动力。各位同学，你们好，我叫陶欣然。大家以后需要买东西的、打饭排队的，或者做学习资料都可以叫我哟。跑腿费一次只要50块，保管你们满意。同学，我想喝奶茶。可以，没问题。挣钱不丢人，努力想要过上好日子的样子才夯爆了。